好，我们继续要来关心什么呢？那么现在在民进党内已经有产生新的党主席了，是卓荣泰。他的当选，很多人说呢，就是保皇派的这个胜利，也就是要保蔡英文能够继续来参选连任。那么今天在民进党内的这个直辖市长，也有人开了第一枪了。这个是台南市长黄伟哲，他说他也要力保，就是蔡英文总统呢应该要来连任。那么他举什么样的例子呢？他强调了就是说像是之前国民党的换柱风波，这样的一个换柱风波呢，使得就是阵前换将，那么让党内纷扰不已。他就说如果呢真的这一次的选举要换掉小英的话，那恐怕呢就是会变成国民党就是他们当时的换柱的翻版，那么对整个党呢都是不好的影响。带你来听。阵前换将是兵家大忌。哦，您觉得在这个时候，如果像过去的柱柱姐换国民党的换柱风波，你可以看到，事实上国民党会变成队伍不整齐，内部又纷扰。那现在这个蔡总统，你如果觉，除非他自己觉得说他这个阶段性已经做的已经 OK 了，他希望说在下一棒有一个新的人来做。如果他不是这样想的话。如果他是这样想的话，当然是党内就是很团结。但如果他不是这样想的话，他要继续做，那有人想要他不要做，有人想要继续做，那意见不一致就会造成很严重的这个分裂的情形。因此我觉得其实这在现阶段，我们觉得其实蔡总统他有这样的一个企图心，我们也全力的来支持。所以党内目前为止是这样子，当然有一些前辈，有一些大佬，基于不管是基于什么样的理由啦，哈，就是说前一阵子四大佬不是这个看半版的广告，叫他交出政权，不要再寻求连任了。所以我听了也蛮伤脑筋的哈，但现在基本上我们尊重前辈啦，但是事实上这个时候不要造成分裂是最重要的。好，那如果说小英真的是，譬如说如同他们所形容那么糟糕。一意孤行，专断专为，然后又不知民间疾苦，那当然是一种情形。可是我想，我们心目中的小英，我们观察到的小英不是这个样子的。所以接下来赖清德恐怕就是，他认为他应该负责，所以他觉得他要总辞来做这个负责。那你期待接下来是一个什么样的行政院长在拼选任，就是要拼2020的这一仗？这个行政院长还蛮重要的。其实我觉得是赖清德院长，他一年多以前接下这个担子，就已经看到说真的是非常非常努力，而且他在任内也展现了相当高的这个效率啊，做了很多事情。只不过我说真的，整个大环境，尤其我们从2016执政以来，在这的时候，我们已经开辟了太多战场，每个战场都是没有办法说清楚，每个战场都是容易让这个被影响的人。对你深恶痛绝，没有被你这个照顾到的人，他反而觉得是无感。所以我觉得其实这部分真的是，对赖清德来讲是非战之罪，但是他已经做出他的努力，能够让这个伤害降到最低了。Yeah. 所以我觉得其实以对新的行政院长来讲，如果赖神走了，确定要走，那新的行政院长应该展现更高的决断力跟执行力。那以不管是邱邱邱我们的苏院长啊，还是有其他的人，我觉得其实这一点我们都是寄予高度的厚望。